妻子只想当主妇，老公别逼我工作。从小我梦想就是要当家庭主妇，因为每次先生只要上班一有压力，进了家门看到家里很凌乱，你就会说怎么乱成这样，工作啊照顾小孩都没有办法兼顾。基于母性跟惰性，那个时候我就燃起了我不要再工作。你现在期待你先生说一句什么话？你就安心在家照顾孩子吧。今天晚上9点钟，爸妈熊很大。